新北今天新增了11例的确诊，其中7人为居家隔离期间的阴转阳。虽然单日个案重回双位数，不过市长侯友宜表示，这些都在掌握之中。对于26号呢，是不是会解封？侯友宜提出了以阶梯式、分阶段的方式来解封，在人数的控管上，一定不会马上降到警戒2级，顺序遵守户外为优先，室内其次，脱口罩的行为摆在最后。今天新增的本土病例有11人。新北市单日确诊人数重回双位数，11人中7人为居家隔离期间阴转阳，5人感染源是家禽合作社确诊移工，其余新增4例新北特别公布案15605足迹，7月17到20日都待在3重信济银楼。整个确诊个案数看起来是11个，很多，其实扣掉居家隔离有7个，很多都是在朋友之间传染，疫情还是非常可以控制的底下。既然确诊对象都在掌控中，疫情稳定趋缓，26号以后能否如期解封？侯友宜透露，人数控管上不会一下降到2级标准，会以阶梯式逐渐放宽，脱口罩活动一定放在最后。阶梯式分阶段来执行，一定以户外为优先，室内其次，最后是脱口罩的行为。摆在最后面。另外，打过疫苗的团体也会优先开放，前提是要有2周保护力。详细政策还要看中央。副市长刘和然则补充，缓降级3原则，分成2阶段，4梯次调整。4天就从7个升到148个，3位数变到个位数5个，我们花了4个礼拜。解的时候要小心，因为目前只要解封的。到目前我们看到世界各国没有一个不再复封，毕竟疫情守了这么久，最后一里路得走得更加小心谨慎。记者张春刘伟成新北市报道。